陈亚楠离婚只是一场骗局，刚离婚五天就被曝怀孕三个月，幕后真相浮出水面，这才知道陈亚楠做了一场大局。陈亚楠离婚之后闹剧持续了两个月，好不容易刚刚停歇，没想到陈亚楠的表妹就在直播中爆出陈亚楠已经怀孕，而且胎儿已经三个月大了。这时间一推算，让网友直呼细思极恐。要知道此前陈亚楠可是在直播间中说自己与朱小伟结婚一年都没有怀孕，是因为朱小伟不愿意配合自己，但现在却突然被爆出已经怀孕三个月，难免不让人怀疑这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更是有传闻称朱家其实是有了陈亚楠出轨的证据才退的婚，毕竟是他自己亲口说自己守身如玉的，又怎么会怀孕呢？但陈亚楠并未对此事做出回应。也有网友认为陈亚楠表妹本身就是陈亚楠手下的人，怎么会爆出这样的事情来让自己身败名裂呢？怕不是想要用怀孕来威胁大衣哥，让朱家为他说话，从而来挽回自己的形象。毕竟从离婚后，陈亚楠就不择手段的用各种方法来洗白，先是让母亲高调的退还彩礼，接着又发布直播用金做慈善的声明，但没想到不管怎么样自己的名声都洗不白了，这下也只有祭出这样的狠招。但也有网友认为陈亚楠的离婚可能本身就是一场大骗局，只是为了炒作自己，毕竟他的事情沸沸扬扬的闹了好几个月，每次都能在事件停歇时又爆出大料，很难说不会是陈亚楠背后的团队出谋划策。但陈亚楠表妹的一面之词也多少让人存疑。不过表妹曾透露陈亚楠被绑架，后来也是得到了陈亚楠的证实，他的妈妈也拿出有力证据说明陈亚楠表妹的话还是可信的。但陈亚楠在离婚后曾有母亲陪同前往山东临沂相亲，要是她真的已经怀孕，又怎么可能会去相亲呢？你怎么看这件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